不好说。我这块地啊，下面都石头，树跟石头，哎呀，不好做，打地基很困难，都石头啊。我要慢慢说吧。哈，美国的石头都贵，这7块石头买了140块钱啊。这个石头8块啊。这个石头就是做那个瀑布啊，水瀑布啊，7毛7分钱1磅，所以到时候130磅，这8块石头。啊，哎，花了1天多时间，整个帐篷啊，很漂亮啊。哎呀，你看这么多树根挖出来，哎，累死了。好，挖好之后啊，你看啊。这个水池啊，一定要保持水平啊！假如一点点不水平的话，水就扑出来，会扑石头啊。那个河的边上有石头啊，石头一层层往那个水的瀑布湖的边上，湖的边上，然后呢，这个呢是水泥啊，也就是不好这个水池啊，平衡很好。哎呀，几乎是太好了，完美的平衡。秋北帮我一起，所以我铺沙的时候他摁着，然后那个平衡器啊，就放平衡器梁子上那边铺沙铺好之后呢，上面盖点土地。你看啊，这包好了，几乎是这么完整啊！又买了好多石头啊，这次石头稍微颜色好一点。比较有淡的有深的，一层层不一样这种石头也不错，拼在一起，还有一些小的大理石完全不会垫在下面，一层层铺上去，因为水啊喷出来的时候啊，漏在石头上全漏掉，这方向随时漏到外面这个石头现在水量看来漏多少？还是有漏了，没漏，这个地方有漏，对，太好了，这个一点就漏，这个水这里也还可以的，植物都种上去，边上的植物安排好了的，雷奥的植物都种地上看看怎么样？这植物不美了，这边，这块是秋色啊，有些花谢掉了，没办法，这些花拿到里面去，太冷了，天气热，秋色的颜色。